今天呢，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呢，就是我车改了些什么啊。那你可以看得到呢，就是很明显的，就是我的排气管啊，排气管其实我把它改掉了。原厂的排气管呢，声音太小，声音也不好听啊，所以我就购买了这个牌子啊。那这个牌子呢，其实基本上是澳洲产的，它是西澳那边有一间公司做的，它的声音呢听起来不错，然后跟其他一些大牌呢，价钱算是非常合理哦。其他大牌大概500块澳币左右啦，但是呢，这个牌子呢只需要300块。这就是它原厂的排气管哦，很重哦，非常的重，所以又重，然后又不好听了，所以我就整个给它换掉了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呢，我改什么？性能上面整台车没有变，但是呢，这是外表上面我改了一些东西哦，小改哦，根本就基本上机车本身没有改到。贴纸啊，这大家都会做的吧？就是 eBay 啊，买便宜的反光贴纸，我觉得绿色就蛮好看的。这里原本呢，原厂呢这边有一块很大的贴纸，我觉得很难看，我就把它撕掉了啊，所以比较喜欢简单一点。这个小小的红红的东西呢，说实在话，我不知道它的名称是什么，但是它呢的功用是什么呢？功用呢就是我们在做所谓的清洁或者是保养的时候呢，我们需要用这个架子把它架起来。那这个东西呢，就是刚刚好卡在这里啊。原厂并没有任何东西，这边就是一个洞，但是你可以去 eBay 啊买便宜的那种，然后自己把它锁上去就好了，直接转进去。镜子不一样，没错，原厂的镜子呢，我很讨厌，就是它啊，又大又丑，对，但是的确是它还很容易可以看得到后面车辆哦，这个非常大，但是也蛮实用的，但是我觉得太丑了，所以我就把它换掉了，又大又丑。小镜子呢，基本上是你可以看得到它的镜片呢是有点偏蓝哦，就是代表着有时候反光嘛，照到你眼睛看不到后面啊，所以说这个加了一个不知道什么样的膜可以减低反光的亮度，非常便宜。外面这边都是塑胶的，所以除了这个地方之外这个地方可能是铝啊之类的材质，但是呢，这个小镜子这边呢就是塑胶的，很轻但是就是蛮好看的。虽然小的话，其实说实在话，可以照到后面的范围其实算很小，但是就是比较好看，跟整台车的比例来说，我比较喜欢小一点的镜子。但是我看很多的网友跟很多的一些起重机的朋友们呢，后面是装那种装在后面的把手后的小镜子，是圆形的在这边。原本想做，但是我大概告诉你原因，为什么我没有装。接下来是什么？就是你可以看得到了，刹车离合器，这就是原厂的丑不拉几，很轻很轻，然后很长，然后丑不拉几的。我第一次看到这个手把呢，我就想换了，所以后来我就拿 eBay 一样是 eBay 比较帅一点颜色也比较好看一点的手把。新的刹车跟新的离合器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就是第一，它可以折，所以不小心机车翻倒的话，它可以这样子，这样的话就不会伤到你其他的零件了所以这个是第一个有趣的行头。第二，这有什么特色？就是你看这边有1、2、3、4、5、6不同的刻度，那你可以换刻度就比如说现在我们是5、4、1注意看1是最松，然后慢慢调的最紧所以说你可以自己依照自己的喜好呢，去改变它的松紧度。接下来呢，我们看什么？就是我的手把你可以看得到这手把跟原厂的不一样，比较好看。绿色呢也搭配其他的绿色，你可以看得到这有一个小小的空间，对不对？当初我在买的时候呢，上面是写给 Z300的但是呢，它的
它的规格你可以看得到，就是说它中间还是有一点点空隙，没有完完全全的合在上面哦，这是我蛮失望的地方。那另外一边呢，我就是放原厂的哦，这个原厂的，这是原厂的手把，所以打开的时候，在牵线的时候呢，不是很顺利啊，所以我就把它给放回原厂的手把。哦，对，刚刚说我为什么没有放手把后面那个小镜子的原因啊，是因为这边啊。所以如果是你是原厂的话，这边可以改，对不对？这个可以。我买的这个在eBay买的这种新手把呢，这是一整体的，所以你后面拔掉之后呢，你不能把另外一个手把装上去，所以这是一个原因。好，现在我这个排气管呢，刚刚有稍微介绍了啊。那在买过来的时候，它里面有附这个英文叫 baffle 啊，这个东西呢，就其实明显的会降低这支。排气管的声音啊，当然，原本我前1个月呢，我有装着啦，但发现呢，它在吹油门的时候，它的转速感觉上好像被影响到了。那后来想想，这个有跟没有其实就是声音大小的，而且拿掉的话呢，声音更好听。所以后来第2个月的时候呢，我就把它给拆掉了。各位朋友有看我其他影片的呢，各位听了它的声音哦，它的声音真的是。蛮好听的，我个人超喜欢，也是比较了几间不同的排气管的公司，这个牌子呢，声音是我认为最好听，而且是最便宜的，所以还不错。来，我现在播给大家听一下。好，现在呢，我给大家稍微听一下哦，它的声音。好，我把麦克风靠近一点，你们听听看啊。其实它的声音真的蛮好听的，但是有个问题就是这个排气管啊，这个排气管有点太斜，所以后座的人啊，脚跟可能会碰到。个人觉得呢，这个我买的这个排气管的声音啊，蛮好听的啊，不知道你的感受是什么了？哦，原本呢，我想把这个改掉，把它就是这整个把它移掉啊，搞到这边，我的车牌到这里啊，原本是这样想啦，但是后来也懒得动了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这就是另外安装的一个，有点像是手机架哦，可以抓很多东西。这个东西也是eBay买的，我很喜欢在eBay买东西。它基本上呢就是夹手机啊、夹 GPS 之类的，这蛮方便的。那这个也其实很牢，非常的牢啊，它夹得非常的牢。那现在已经跟大家介绍完了，其实基本上你也可以知道，那只是外观上的小改而已啦。其实机车本身我没有改啊，因为我不懂。好。那如果有任何的推荐呢，或者是有一些改车的一些小撇步呢，你也可以在我们的留言处呢跟我做一点意见啊。那我看到你的留言呢，我也会很快的回复你。各位，下次见喽，拜拜。